怎么样？我尝了手嚼，挺好吃的。呀嗨，你来这个，过来。大张伟，你跟一博挑一个。王一博，你吃这个可以。这里面好像是那个南瓜。你们这位师傅进组吗？他在拍戏是吧？请大家吃一吃啊！来，一波吃一口，蘸了点，这边吃一点，是吧？脆的还行。挺好吃的。一博，你尝尝这个。一博这个好。哇，王一博吃东西了，吃。来，一博。一博，你吃了包子了吗？包子一定要吃啊！